田助理，你是真的想要在这安营扎寨吗？我要守株待兔，直到夏风先生回来。田助理，苦守是没有用的，要知道夏风在意什么，才是有用的。你知道？暂时还不知道。那就这么办，死守。为什么？我觉得田助理直说的这么可爱。刘总，红烧牛肉面和老坛酸菜面，你想选哪个？不吃，我从不吃油炸食品。这东西也太好吃了，田助理，我要让唐特助买1箱放在我办公室。田助理。啊？刘总，你怕萤火虫？没有啊。刘总，你看，萤火虫不吓人的。刘总，你知道吗？我小时候听过一个故事，说萤火虫原本是天上的星星，星星偷偷帮助天使引路下凡，去见自己心爱的姑娘，但被发现了。天使被禁足后，于是那些善良的星星就留在了凡间，化成了萤火虫。每天晚上都出来陪伴那个姑娘，仰望星空。默契，能让我有些安全感。现在你的病好了，以后想怎么看就怎么看，看遍这世间的一切美好。就算病没好，似乎有你在身边，我就很有安全感。
现在你的病好了，以后想怎么看就怎么看，看遍这世间的一切美好。田助理，田助理，有人。嘘。夏风先生，或许应该叫你罗慈，罗先生。学长，是你啊！敢问刘总是如何发现的？我说了，你就签授权合同吗？我可以考虑一下。首先，你每次都能碰到我们，我不相信这是巧合。其次，我不止一次在你手上发现紫云墨颜料。我路过，我只是采风拍照，路过。田助理，拿授权合同给罗慈先生。我刚才说考虑一下，我想好了，我不想签了。你 KO。两位慢走，雨快停了，我很忙，就不送你们了。学长，你忙什么呀？我来帮你啊！走走走。罗先生，田助理，哇，学长，这就是你画中画的花海吗？对，这个季节正是马鞭草最美的季节。马鞭草和那只猫，对你有特殊意义啊？哎，谈事儿归谈事儿，可不许攻击人身啊！授权免谈。别跟着我，你这种高高在上的大总裁，当心踩坏了我的花。学长，你歇着吧，草我来除。田助理，我们是来工作的，不是来干农活追星的。学妹，花田不仅要除草，还得浇水。好的，没问题，全都包在我身上。你 KO。你确定？当然，全当是下凡体验民生了。你这四肢不勤的靠谱吗？还是采取一些保护措施的好？不用，这项工作看起来毫无难度，赶紧开始吧。刘总，你不要把锄头举这么高，你跟着我学。对，来。这柳溪赖挺有意思的，跟我接触的总裁不太一样。哎，喂，你好，我是凯文。凯文先生，很抱歉，由于涉嫌抄袭，您没有被录用。这该死的柳熙来，简直是断我活路啊！喂，凯文，有没有兴趣聊笔生意？不管学长有什么样的过去，都希望他能打开心扉。也许，真正的放下，不是遗忘，而是铭记。
刘总这句话倒是英雄所见略同。学长，我是被外婆带大的，大福是外婆特地送给我的童年玩伴。原来这只可爱的猫咪叫大福。后来，外婆走了，大福陪我度过了最孤独的日子。对我来说，大福是我的家人，所以我不想这种怀念商品化。罗斯可以是个世俗的人，但夏风只是个纯粹的画家。罗先生，我尊重你的想法。也许在你心中，艺术和商业是存在悖论的，可我从未把潮玩当作单纯的商品。也许，每一位愿意购买这件潮玩的人，心里都有一只期盼已久的大福。或许你说的对，愿意购买这只萌宠猫的人，是为了铭记和怀念；又或许，是现实中爱而不得，寄托了一份期盼。难道你不希望让这件潮玩为更多的人驱散生活中的孤独和枯燥吗？我可以将萌宠猫潮玩的一部分收入公益化，捐赠给流浪动物之家，让宠物陪伴更多孤独的人。好吧，你打动了我，希望你能信守承诺。当然，这是一个企业家应当承担的社会责任。对了，学妹，你在花田间的那幅画真的很棒，有机会我们一起合作。真的吗？学长，太好了！这是要当面挖我墙角。田助理，事情办完了，我们也该回去了。这是你送给我的第2个礼物，我收下了。第1个我拒绝了，你还记得吗？中国红晚宴那次。KO。学妹，这里叫车不容易，一会儿安排辆车送你们出村。谢谢学长。